今天去阿拉马斯矿的时候，路上碰到一个孤立啊，他说他爸爸也有鱼是要卖给我们，当时时间紧迫啊，这不下山了嘛啊，我们联系了一下。那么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就是昆仑山脚下的流水村，这是被很多和田人公认为出产正宗和田玉的地方。来，他家到了，走，我们进去。哎，古丽，你好，你好，这样，你把这个夹一下。我嘛说话算话，正好是我们碰到了，没事。你爸爸的鱼是呢？在里面，我们过去看看吧。在里面。把它拿出来一称啊。哦，亚克西嘛，这是你的爸爸。他是我爸。哦，好，哎，拿出来一下就行。来，我来，这个太重了。哎呀，阿星，你先给我2个红包吧。古丽，这个你拿上。谢谢。啊，这个你拿上。古丽是这样的。这个鱼是买成买不成，我都给你们2个红包。谢谢啊。不客气。我们来看一下吧，这一块。这是碧玉，颜色还不错，挺正的，很厚的这种黑皮。这个地方没有这样的鱼丝啊，这鱼是哪里来的？古丽，爸爸说他几年前跟那个牛换的。牛换的？几个牛？10个吗？8个牛？换了几个牛，我也不清楚。几个牛忘掉了，忘掉了。没洗铺了，准备卖多少钱？这个？那是不累的。那是多少钱？他说的是你自己看看吧。自己看看。你自己看价。它值多少钱？这个30公斤没有。不到30公斤吗？20多公斤有。这样吧，古丽。这是个资料的碧玉，你看，你看，你懂不懂玉？懂得比较少。你看，这个嘛黑黑的。里面是绿绿的吗？里面这样绿绿的。这个你摸的吗？还是你还的时候就是摸的？他摸的。你爸爸摸的啊？你爸爸懂鱼。对。你看他开窗的地方，肉还是挺细的。这是真正的一块饲料的碧玉，就是这样的黑糖皮，有点深。这边也是，你看里面这样的，里面是绿绿的。绿绿的，还有这样的墨点，也是可以看得出，这还不错，没事。这样，古丽，这个20多公斤，你起来。既然我们碰到了嘛，也是个缘分嘛，对不对？是。就是我给你们个价格，你们觉得愿意卖就卖给我，不愿意卖。没事，你们都放着，我就直接就回和田了，好不好？好的。好不好，古丽？可以。料子嘛，按照我们现在的市场价格，18万。他说愿意，可以。愿意。这么爽快吗？古丽，你爸爸愿意啊？愿意。没有问题是吧？没有问题。18万啊。来，阿星，找。好的。来，阿星，把这个包上。他说的是等一下。你爸爸等一下。还有石头吗？不知道。他说的是你把那个带上，把这个送给你，然后就后面这个好的话你再过来。这个送给我？就是给你送的。送给你。送给我啊。好吧。好气。热卖挺。好气。哎呀，我们新疆的，你看老百姓真的是非常的热情。这个流水村我也第一次来，我们把生意都做完了，还送了我一小块现在非要叫我过去必须要吃一点水果、西瓜再走我也就出了一个非常公道的一个市场价他们家里这个阿达西呢也没有过多的说，直接就给我。哎呀，我觉得这个地方呢离这边的矿区也是比较近。今天我也是第一次来，天黑了我先回去，以后我要有时间我都来这个村庄，我扫一扫，我看一看有多少鱼，我都给它收掉。走吧。对了，阿信，我们抓紧时间回去，一回去咱们就给它开启